大白天十字路口，这名男子出现在街头，不是演电影，却做出双手举枪的动作。没多久，只看见白色烟雾喷洒出来，当下正好是绿灯，很多民众一闻到怪味道，纷纷闪避。原本大家不知道他们在喷什么，可是后来大家都开始咳嗽，然后不舒服，然后还有很多人流眼泪这样。民众会跑是因为味道闻起来刺鼻又呛。就是我们出来看的时候，有一些民众有打喷嚏、咳嗽，然后我们店内也咳嗽啊，然后打喷嚏这样。原来几分钟前，男子才跟朋友有说有笑，没想到双方却胡闹起来，巷子里面彼此追逐，甚至沿路喷洒辣椒水。他们走得很急，我们都会闪躲啊。3个年轻人，对，小孩子现在我觉得他们可能玩过火了吧。事发在31号上午11点多，地点在人来人往的基隆庙口。附近店家说味道很呛，就算经过1个小时，还是闻得到辣椒味。警方获报后，沿路调阅监视器，也顺利找到嫌犯。25岁的罗姓男子坦承喷完2罐辣椒水，不过解释并没有针对路人攻击。男子犯案后搭小黄回家，警方找到家里，他才知道闯祸。只是喷洒辣椒水的位置是观光景点，这样一喷再喷，真的不帅，荷包还失血。TVB 选刘新奎基隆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